除了恨人家、怨自己、恨自己，不知道怎么过。感谢咱教会吼，互咱有即个机会。我本来想讲今仔日是咧教会讲，原来咱是咧国小的礼堂吼。谢谢教会的用心，而且足亲切的。拄则吼一来的时阵来接我迄个刘弟兄，竟然是这边怎讲？是刘弟兄，毋是你哦。另外一个呢，迄个恁弟弟，伊来接我，就甲我讲着恁老母做优势着哦。哇，很亲切的，咱遮就拄着亲情50，细汉就捌看过我。或许这些照片以前你们看到我的时候，觉得印象很模糊。我相信对这阿嬷来讲吼，印象足深的啊。阮应该算讲放假斗阵大汉的啦。我想冒昧问一下，还记得季宝如的，请举一下手好不好？哇，哈利路亚，请放下来，谢谢。唔当心欢喜，认识我不了不起，因为迄拢超过40岁以上啊。你看迄个小朋友，无人敢举手。我感谢主，这个教会是圣灵充满的教会。刚刚看到小朋友他们这样的表演，好棒，好可爱，你们好棒哦！给你们按100个赞赞赞，阿妹。好可爱，好可爱。拄仔讲着吼，其实我是放假囡仔，我踮外西家出世的。我生落来我就上生啊，龙凤胎，上生啊。那以前50年前龙凤胎是一项不被祝福的事情，因为咱中国人迷信，讲若上生啊，一个查甫一个查某住斗阵，会对厝内人无好，所以我就送去甲阮大妹妈，阮外妈斗阵住。阮爸爸呢，因为身体较好，所以带3个某。这阿嬷你知嘛阮大概应该我三个人，伊拢看过啊，应该是安尼啦我是老二的生的，细二仔囝，所以叫家己的妈妈无叫妈妈叫阿姨，所以有时就是阮亲生老母，毋过我叫阿姨。我常常在想说，我爸爸怎么可能把爱分给了3个妈妈所生的9个小孩子？所以其实我对我爸爸是有一些怨叹，对阮老爸有一寡怨叹，自细汉。我嘛甲别个囡仔无共款，别个囡仔拢嘛逐工爱去学校读书，无啦，我都无迄换就出来拍戏啊。所以到我读书的时阵我差不多几个月我才去学校一撮。去学校我嘛毋是去读书，老师就甲我带去一间办公室，就发给我一张考卷，再发给我一张解答卷。
我著为即张家抄起来即张，啊签一个名，我著转去啊。所以讲我即马报，我拢毋捌伊，我袂晓念。我会晓我会晓读迄字啊，读迄国字，嘛是因为以前读剧本、看久，看甲熟悉。那你就是一个心中没有父母的爱，肚子里面又没有知识，自卑感就产生很大的自大狂的，自以为自己很了不起的、讨人厌的、可爱的天才童星啊！13岁迄年，阮阿嬷，另外一个阿嬷，毋是大肥妈吼，我就转来买溜阮即个奶妈啦，就甲我带去搬去啊。啊，13岁，我想讲我伤悬啦，若大汉就袂当做动青啊，就带我去迄个医生馆吼，为骹踏夫才甲我注射。我毋知甲即马我甲我号称150公分有没有关系啦？18岁迄年，阮阿嬷拄我破病开刀，我去下港做秀，我熟悉着我头一个男朋友。伊就是前立法委员于天，小弟于龙，拄好看到迄相片于龙，迄是因老三个于龙。很快的，我就决定我要跟着于龙。啊，当然厝内面就反对啊，阮老爸老母拢无怪，阿嬷阿公嘛拢怪。啊，你怪着哦，门总啊关起来，搁兼把锁起来。人去，我专招于龙大巴肚，无几个月，我就找阮老爸讲，啊爸爸，我大巴肚啊，我有心啊，我要结婚。阮老爸讲，啊你都大巴肚啊，你都转来甲我讲啥？啪，就那神。本来为阮老爸即个万分吼，无较深，啊伊即个脆皮甲我踅落了，我想讲即个厝我就不爱转来。我身躯全赚200块，带于龙就走。所以到我即马，我毋捌穿过新娘衫啦，因为迄阵还未满18岁啦，没有满18岁，所以也不能公证结婚。配合于龙嘛，无亲像想的安尼啦吼，人于天，阮大伯吼，足辛苦，一个人顾规家啦，正经的。老爸，伊的爸爸妈妈吼，兄弟姊妹拢伊在照顾生活，所以我拄仔嫁甲于龙，因兜阮嘛伫咧换食头路，头仔就开一个 coffee shop， 咖啡厅，一工一杯咖啡60块拢卖无啦，啊，就搁念咧搁换别项头路，什么做经纪人啦、歌厅秀啦、餐厅秀去摆秀，买了就进入股票市场，啊，就甲人借一寡钱。啊，标一个鞋啊，平平的30万。迄阵股票2000几点，咱就入去2000几点、3000几点，哦，迄股票讲直直起呢。啊，阮两个就讲，哦，啊，这股票安尼直直起吼，咱两个若趁到500万吼，咱就有通做啊。啊，毋过人的心拢安怎？贪。这股票起到差不多正万点的时阵，阮两个吼，趁到差不多9亿啦，上亿。可是股票怎么上去就怎么下来，嘿。到差不多1万点、8000点、6000点、5000点的时阵，剩2亿、2亿，追忆跟回忆，亏光光，马拉死，倒赔。后边喏，两个翁仔某开始冤家啊。其实翁仔某吼，就是患难的时阵吼，才知影讲是真的还是假啊。于龙嘛无犯啥物大毋对啦，因为即个某细细念嘛，啊细细念查甫人，就感觉足差，伊敢犯着一个全天下的男人都会犯的一点点小错误。带一个16岁，吼！迄个时阵对我来讲，像晴天霹雳。我捌你迄阵，我18岁，你即马甲我交一个16岁，
那你今晚是安怎？我身上就带着比12年前多的10倍，2000块。我就从那个瑜伽，3个囡仔拢来放，我才过来，等来记到。差不多转来半年了后，于龙其实拢一直来找我下室的，啊，不过我拢无见他一面都没有见。也就在一个凌晨早上5点多，我听到我二嫂打电话来讲：“哎呀，波鲁啊，紧来阳明医院呐！于龙，哟，嘿，休息呀啦，被纵火烧死了。”我去病阳明医院一看，我大汉的迄阵12岁，老二的6岁，上细汉才2岁外，咁啊走来走去，啊搁咧笑。我听到一个声音，哭甲足凄惨的，哭甲啊听到我来迄种源头，就甲比的讲，就是你，就是你这个查某害死阮囝，就是你啊！那个就是我的妈妈，我的婆婆。为什么会这样讲？一个后生啊，饲到40岁，因为事业失败，甲你这个某冤家，你全冤的转去，3个囝拢放的，负债搁12000万。这个后生迄阵搁定定啉烧酒，心情歹，迄天是去神化 KTV 向放迄个休息。你感觉会怪啥？当然是怪这个新妇啊！上重要是日子吼，煞落要安怎过？我带3个囡仔，我逐项拢袂晓。迄囡仔搁较细汉，迄阵也无法度搁转去演艺圈啊，无法度，所以我就选择去酒店做妈妈桑。想讲安尼趁钱较紧饲囝，我著为1杯酒会晓啉甲2杯酒，甲逐年一定爱啉到烧酒醉，烧酒醉转去，看到阮老爸就可怜啊，开心吗？你这哪有资格做人的老爸？娶啊济某，若毋是你娶啊济某，我就袂缀于龙走啦，就是你害我的。骂完老爸。从3个囡仔叫起来，半暝啊3点外，立正甲我排排站好。烧酒醉也忙啊，毋知影。饲你这放假，就是为了饲你3个，我才就去酒店啉啊侪酒，搁甲查甫介绍查某，拢你害我的。骂完了，开始我才跳起来拍。因为大汉的生做180几公分，我拍袂着。拍完，咱去房间的门閂起来，自杀。割腕，放瓦斯，烧炭，跳楼。所以我这支骹嘛断过，这支骹。为2楼跳来，笑袂死啊，骹断去啊，风石膏啊，吐乖啊，赶快去酒店叫恁转来，去叫自杀。这款日子，我一天过一天，一天过一天，我总共过了有8年多，快9年的时间。